女人正在卫生间喝水，但总感觉身后的浴帘里有动静。当她壮着胆子准备打开时，手机突然尖叫了一声。一切的故事都要从这款 APP 说起。三个小时前的聚会上，大伙不约而同地聊起一款超火的软件，据说它可以准确预测出每个人的嗝屁时间。几人决定一起下载看看，有的能活99年，有的66年，还有的33年，唯独小金。软件上显示时间只剩3个小时，大家看到她紧张的样子，开始起哄让她和男友自罚3杯。显然他们并没有把这个死亡倒计时放在心上。聚会结束，小金两口子准备回家，看到男友醉醺醺的样子，再联想到刚刚的倒计时，小金心里有点害怕。为了保险起见，他决定步行回家，拿出手机一看，上面显示还剩7分钟。在路上走着走着，他老感觉后面有人在跟着自己，可当他回头看时，却又啥东西都没有，应该是自己吓自己了。再一转头，前面突然闪现一个黑影，他谨慎小心地避了过去，而马路对面，另一个黑影正在慢慢消失。小金拿出手机，上面显示还有不到2分钟，他狂奔回家，随后锁住了大门。这时手机突然又响了起来，因为害怕他选择直接关闭了手机。接着又来到洗手间，准备喝杯自来水冷静一下，突然身后的浴帘发出了奇怪的声音，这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，而时间刚刚好全部归零。与此同时，喝醉的男友也真的出了车祸，副驾驶被一棵大树刺穿，这就意味着即便刚刚小金不回家，不管怎么样他都会按时嗝屁。想到那个倒计时，男人害怕了，因为软件显示他的生命只剩下19个小时。他向护士小美倾诉了这一焦虑，因为女友的死绝不可能是巧合。可小美听完后却觉得很幼稚，并未相信。午休时，小美和同事聊起这个 APP， 不信邪的同事立马下载了一个，手机显示还有53年，另一个同事则是57年。好奇心害死猫，小美也下载了一个，打开后上面显示时间仅剩3天不到。小美虽然不相信，但还是有些隐隐的担心。第二天，男人的手术时间到了，他打开手机一看，只剩下3分钟，岂不是要死在手术台上？于是他起身打算离开医院，走到角落里，反光镜中出现了一个黑影，可回头一看又什么都没有。等他再看回镜子时，他转身跑进了楼梯间。就在这时，灯突然灭了，手机再次响起，时间只有1分钟了。接着楼道里又传来了急促的脚步声，当他抬头时，女友出现在了眼前，手机跌落在地，时间也恰好归零。第二天小美照常上班，可听到男人去世的消息后，整个人都不太好了，因为她的嗝屁时间也只剩下了2天。这个手机软件据说可以预测人的死亡时间，假如是真的，那么小美只剩下不到2天的时间了。她既害怕又不敢相信，于是悄悄来到停尸房，找到了死去男人的手机，想打开看看，可手机需要密码。她尝试用男人的指纹，结果失败了。接着她又举起手机对准了男人的面部，还是没有反应。没办法，她只能掰开男人的眼睛，一番操作后终于打开了手机，倒计时归零时间分毫不差。回到家后，小美想删除 APP， 可不管是一键删除还是彻底删除，软件都是安然无恙。她越想越怕，干脆直接摔碎了手机。第二天她来到专卖店买了一个新手机，可还没等她走出门口，那个 APP 又自动安装到了新手机上。小美有些不知所措，就在她倒车时，倒车影像里突然出现了一个黑影，但回头一看，外面什么也没有。小美赶紧爬出了车子，被撞的车主下车后大声呵斥，这时一个黑人小哥出来帮他解了围，男人叫小帅，他拿出手机，上面显示还剩18个小时，原来他也是软件用户之一。两人同病相怜，他们找到神父，在神父的推荐下找到了一位驱魔师，讲述了事情的经过后，驱魔师表示这种类似的事情早在古代就有，只是那时的恶魔是把时间写在小纸条上传递给别人，随着时代进步，恶魔也与时俱进，研究出来了手机软件，只要找个电脑黑客侵入后台篡改程序代码后，就可以解除倒计时诅咒。于是两人来到了手机店，在老板的帮助下黑进了软件的后台，一串串代码上显示着所有人的寿命，好心的老板给两人各自增加了500年。无意之间，小美看到了妹妹的名字，时间比自己的还要短，见状老板也给妹妹加了500年。今晚是关键时刻，两人很是紧张，熬过今晚就证明篡改有效，于是两人决定住在一起。半夜小美看到门口闪过黑影，她急忙呼叫边上的小帅，这时房门被打开。这是一款可以预知死亡的软件，不管用什么办法都难以逃脱死亡降临，只要倒计时归零，使用者就会离奇死去。晚上小美醒来，发现门口有个黑影。Yo, est-ce que tu m'as appelé? Queen! Queen! Relax, Queen! Hey!
手机突然又尖叫起来，拿出来一看，时间竟恢复了原样，只剩下最后四小时，小帅也只剩下不到两个小时。小美立马想到了妹妹，接着三人一起找到了驱魔师。驱魔师说还有一种方法可以破解，就是使用者先死或者晚死几秒钟，产生一定的时间差，诅咒就能自动解除。驱魔师在地上画了一个圈圈，只要站在圈里就没事，目的就是为了拖延时间。方法有效，恶魔果然不敢靠近。这时小帅转头看了身后，竟然是自己的弟弟。被迷惑的小帅走到了圈外，接着就被恶魔一把拽了。下一秒，小帅就被飞驰而来的汽车碾压，时间刚好归零。小美带着受伤的妹妹来到医院，这时她看到了那个曾经骚扰过自己的医生，想到他也是软件的使用者，如果他提前死亡，诅咒也能解除。于是小美使出美人计，将医生引到了杂物间，趁其不备从后面偷袭。正当他准备拿着过量药剂注射时，恶魔突然出现，拉走了医生。他不允许别人打破规则。此时妹妹的时间只剩下不到一分钟，恶魔正要发功，小美果断拿起药剂打进了自己的身体，提前结束了生命。死亡规则被打破，恶魔化为尘埃，就此消失不见。妹妹来到小美身边，发现她的胳膊上写着奈洛酮三个字，原来小美准备好了解药，妹妹赶紧帮她注射了进去。最后小美在解药的作用下终于醒了过来。时间来到一个月后，几人来祭拜母亲，可就在离开时，小美的手机却突然响了起来，打开一看，2.0 版本的死亡倒计时软件已安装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倒计时，欢迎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